顶个月底，卫生福利部将对台湾的护病比的问题做讨论咯。也毋过，病院甲护理师的团体并无共识。今仔早起，护理师工会佮到行政院门口定情，因讲台湾的护病比1比13，一个护士就爱照顾13个病人，这是世界上上悬的，要求政府应该爱重视改善。危险护病比，护病一起死。大声发出护理人员会寒的劳动环境，护士工会18到行政院门口陈情，讲台湾护病比是世界上悬。护病比是一个护理师平均照顾偌济患者，因表示护病比愈悬是会增加患者的风险。一个无健康的护理师，一个拢超过时间，拢无休困有够的护理师，你感觉安尼敢有法度好甲你照顾你的安全甲你的健康？顶个月7月底，卫福部结合病院相关团体讨论3班护病比的制度。目前只有要求护病比以规工计算平均，3班护病比是甲规工分做3个时段来计算，通反映出每个时段的人力状况。工会讲，虽然3班护病比入法有达成共识，但是以地区病院大夜班为例，工会希望是1比12.9，但是所有病院发出1比26的要求。来，多少？3万5，3万5，包含夜班。外国遐是1比6，咱台湾是1比13、17、18，遐尼悬，人是10几万起跳，阮遮无。病院拢伫咧讲啦，因收入无够啦。头家去电视顶悬讲啊，即摆因有业外收入啊，那趁少济钱，为什么唔是来甲阮加薪？我们会尽快，因为目前我们还在做，因为我还是要再做一个团体，做一个协商。行政院甲卫福部代表表示，因阁需要参劳资双方协商讨论，会赶紧建议。但是，互工会批评，护病比相关的状况已经延期10年，希望政府通重视这个问题。记者林玉凯台北报道。